接下来的话，我们来看204这一题。他刚刚有提到，他其实主要就是说，因为图书馆有买了一些书，他想要知道说各学院跟各系所，他想要快速的筛选，知道说呢，哎，哪一些书是哪一个学院哪一个系所，买的书，他可以快速的查询。那也就是这一题啦。其实重点，我觉得哈，他比较是想要强调说，怎么样可以做一个快速查询的一个简单的系统，所以以后啦，假设你们要做一些呈现哦，比如说资料的呈现的话，要怎么样做比较快？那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啦，哈，第一个就是说哈，它的设计项目，我看一下，它一二嘛哈，三，它总共有几道题？我看一下，一二三，哎，这边拉过来一下，所以三的话呢，还有 A 跟 B，那其实这边最难的就这个了，哇，你可以发现它用使用 and。加 right 加 or 加 left 做格式化条件哦，OK，而且是非常非常的容易做，而且哦还要给几个条件，2010有来包含，所以一定要什么以后的话就是应该大于等于哈，然后它的末码的话应该是 right 要是6568，OK，然后前两码要是23或24。哦，所以其实这个应该今天应该这一题最难的地方哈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首先我们逐一来看一下这一题有哪些要求哈。第一个的话呢，他说打开这个档案之后的话哈，那他希望在这个工作表，所以你可能要知道哦，图书资料它有几个工作表，我们把它打开来好了。打开来之后的话，你可以看到哦，这个档案的话，它里面有两个工作表，一个叫图书资料，一个叫图书资料一杠年份，所以显然不是这一个，应该是这一个，好，所以你不要选错哦，选这一个哈，OK，工作表就这一个，好，那一个好像有格式化，一个没格式化，啊，这个了哈，然后里面的话，基本上你可以看到有这些栏位，这个介构号应该是他申请给他一个编号吧，不过这个编号好像有的有重复诶，有没有？那这个重复也许就是一个介构号，可能就是说他一个单子哈。然后里面的话就是哪个单位去申请，按的名称，然后作者，书号应该是没有重复的，看起来应该书号这个不会重复。然后出版社，再来就是类型嘛哈，图书还是其他还有什么，还有学院跟系所，所以总共的话应该有8个栏位。OK，那他说他要我们做的就是针对这个资料做一些处置的哈。首先的话，他说针对这个工作表。然后在第一列之前插入十列，好，然后并且套用这个样式，OK，好，那当然第一个我们来看一下，第一个的话呢要插入十列，啊，插入十列记得哈，你就直接选十列，OK，然后按右键选择插入就可以，这样的话一次就可以插入十列，在第一列的前面，好，有没有发现这个十列了？好，第一个动作 OK，第二个动作的话呢，他说要我们怎么样？把这一个表格，哎，这个资料呢，这个范围哈，把它转换成表格，而且表格样式还要是中等深浅12，好，然后并且给它一个表格名称叫图书资料管理表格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首先第一个啦，当然哈，请你把游标放在 A11 的上面，然后按下 Ctrl Shift 向右向下，意思就是什么？把它整个选起来，因为我要针对这个范围哈，做格式化，它好像不选还没关系，你游标只要放到这个范围之内。那怎么做一个表格设定哈？各位可以看到，在常用里面，上面这边有一个叫格式化为表格，就在这里。好，那把它点下去，选好之后呢，点击那个格式化为表格，那它要找到一个叫什么中等深浅，哎，中等有没有看到？中等深浅在中等这里嘛哈。然后第12个，所以你会发现它按照顺序一二三四五六七嘛，所以应该理论上应该在这边吧，这个吧，十二在这里，OK，然后呢就给这个格式点下去就对了，OK，好，点下去。那接下来他会问你说，哎，是不是这个范围？理论应该 OK 了，因为刚刚我们已经帮它选起来了。然后有没有标题？有，上面就标题，就按确定就可以了。好，那你会发现哦，这个表格哈，其实有点像，其实这个表格精确应该，我觉得它解释应该叫资料表，有点像资料库一样哦。
然后它具备有可以筛选的能力，所以这边会有一个箭头让你可以筛选，有没有？那筛选就是说你点下去哦，假如你要针对这本哪一本书去做查询的话，那这边有个文字筛选，你只要包含输入它的关键字，就可以查出你要查的那个书的书名哦。OK， 好，那最后的话呢，当然哦，这个等一下再看查询部分。那如果说我今天呢，希望把这个表格哦给一个名称，他说要把这个名称改成叫什么？改成叫做什么？图书资料管理表格，所以这边的话改一个叫图书资料管理表格 ，OK 哈，好，那把 Enter 就可以了。这样的话呢，这个表格就有一个名称，这个表格定义名称哈，它其实有点像是刚刚那个定义一个名称范围，有点类似，但是又不太一样哈，跟各位讲一下。那这样的话，我们就完成了。这个一之 A 的部分，那一之 B 的部分是冻结一到十一列哦，意思就是第十二列的地方哈、哦，要把它固定住。意思说哈、啊，什么叫冻结了哈、哦？其实就所谓的在检视里面有一个叫冻结窗格。那所谓的冻结窗格就是说哈、哦，当你向下卷动的时候，你会发现现在向下卷动哈、哦，它会有个。比较麻烦的地方，什么地方？就是理论上应该上面的标题不要动，下面的资料可以动，不然的话，你向下卷动之后呢，你想说，这个是什么栏位名称？虽然上面好像会出来了，但是感觉好像又会变成，看不到上面的标题名称哦，就会没安全感，也不知道你们有这种感觉，跟那个刚刚列印那个标题列很像。有没有？那如果你要把它固定住哦，特别注意哦，请你把游标点选第十二列，因为我要一到十一列固定的话，请你在十二列的地方选起来，然后找到冻结窗格的地方，选择这边有一个叫冻结窗格，那它就会把一到十一列的地方固定住，也就是你卷动的话哦，只能从第十二列开始卷，来试试看哦，这个还蛮好用的，冻结窗格，然后把它往下卷动。有没有发现？一到十一列都不会动然后呢，第十二列的时候才能动。有没有发现 ？OK 哈、哦，所以当然如果你要取消的话一样嘛，取消冻结，它又恢复了，有没有？它又可以动了。OK， 所以呢，请特别注意哦，第十二列点一下冻结窗格，这样就 OK 了哦。然后这样的话呢，才完成第一个。啊，待会再来看呢，交叉分析筛选器。那其实这个东西啦，主要是在哪边？在那个插入里面有个叫做交叉分析筛选器。那这个东西蛮厉害的，也蛮好用的。也就是你将来哦，你要点哪个学院的资料就出现，哪个系所的资料就出现了。哦啊，所以啊，它这个地方为什么上面哦要空十列出来啊？实际上就是要把交叉分析器的结果放在这边，这边放学院，这边放系所，那让你可以用点的，有点像 PPT 那个感觉 ，PPT 按下去，它会跳哪个地方哈、哦？好了，那请各位先试试看，来画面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。